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Dan. 之前因为健康问题以及口力转型为演员而退团的前内プリ成员이현주。昨天이현주的亲弟弟在网上爆料，姐姐不是因为健康等问题，而是因为队友们的耳退团的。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我们现在就来看看。 我们先来看一下以轩主弟弟的爆料文。大家好，我是以轩主的弟弟。几年前就想要公开这件事情，但是为了姐姐的未来着想，就忍住了。很多人都以为姐姐是因为想要当演员，所以才会退出 A Pretty， 但这不是事实，姐姐在队内遭到了，也因此患了恐慌障碍以及呼吸困难。结果姐姐还是独自想过当时父母亲跟我现在也会觉得心如刀割一样。就这样从团队退出的姐姐，按照公司的指示，在写给粉丝们的信中写了是为了演戏而退团。但是在写了那封信之后，姐姐一夜之间变成了为了自己的利益背叛团体的人。之后也没有收到成员们的道歉，反而在妈妈去公司的时候，成员们看到妈妈只是嘲笑后走过去了。目前姐姐也是努力的在做自己的工作，所以更是怕会伤到姐姐的形象而忍耐了。但是实在看不下若无其事的在生活的成员们，所以就想要这样告诉大家：连我都感到这么累，想到姐姐会怎么样的话，又生气又伤心，不想再看到成员们一直出现在 电视里不想再看到姐姐痛苦的样子，然后上传了户籍藤本，证明了自己真的是以轩剧的弟弟。在弟弟的爆料文之后，轩剧的高中同学也上传毕业证书后发文，因为轩剧弟弟的爆料文虽然不是很明确，但是让事件公开了，他们不是单纯的嫉妒，而是欺负。轩剧实在无法坚持想要逃跑的那一天，我们组的人一起担心的去找轩剧的事情，我们记得非常清楚。毕业之后，我们因为各自走了不同的路，所以最近都没有联络。但是希望轩剧能够喜悦，再次收到大家的喜爱。我能明确的说，没有旁观者，只有加害者。然后轩剧的 一位朋友也在IG上传了这样的现实动态，中立只是对加害者有利而已，对受害者一点帮助都没有。沉默终究只是站在加害者的那一边。除此之外，也有很多同学们发文帮犬猪说话，接着也有很多网友们开始找出之前的影片讨论。这个时候就已经被排挤了，早就知道会这样，犬猪好可怜，甚至也有位网友找出了A Pretty影片下的五年之前的留言，镜头怎么这么不拍犬猪呢？好像是被排挤的感觉。现在因为是亲弟弟的爆料，又有很多同学出来发文，所以很多网友们都觉得这个爆料是事实，连户籍藤本都公开了，应该是 是真的。透过正选赛后马上进入出道组，而且还是颜值C位，所以才会被嫉妒吧。这件事情绝对不能就这样被掩盖。目前还在经纪公司，对 DSP 应该会说服或者威胁他吧，因为是同一个所属公司，所以DSP的声明文也不能相信。几年前不是也有过这种新闻吗？那个时候也那么过去了，这次应该也会不了了之吧。但是也有少数网友们表示，在还没有确定之前，还是先中立吧。目前还是一样的所属公司，现在爆料这些不觉得很奇怪吗？啊，对了，A Pretty 成员云채경雷切是在현주退团后进来的，然后虽然还不知道真相是什么，但是刚才那位朋友的现实动态，中立只是对加害者有利而已，对受害者一点帮助都没有，沉默终究只是站在加害者的那一边。我个人是觉得这应该是要在确定是加害者的情况下才能通用，在事情还不确定的时候，还是需要站中立。对于A Pretty前成员현주弟弟的爆料，大家觉得怎么样呢？